军长，请回去吧。现在一个警卫员都没有，当心敌方特务偷袭。一期军需处领一下物资，发给所有首长。从我开始，每人加配4颗手榴弹。特务要是敢来，让他们看看老兵的厉害。是。给我备好一口棺材，我死也要死在上甘岭。小王，来，来，喝点水。我们有药了，一会儿给你清理伤口，再换上消炎药，你的伤口很快就能好了。我的胳膊还能保住吗？你放心，我们现在有药了，我一定帮你保住胳膊。不过，可能有点疼，疼的话你就喊出来啊。别的战友被子弹打穿了都能忍，我这算不了什么。我就想快好起来，能重返战场。好，我尽量快一些。疼就喊出来，啊！连长来人了！集合！全体注意！下面宣布军部命令：一，军部警卫连及1号坑道各单位统一并入8连指挥。2，立即成立坑道临时党支部，8连连长李宝成任支部书记，团结一致，统一领导，坚决守住坑道，适时发起夜袭。3，军部警卫连。怎么念了？3，军部警卫连指导员。王鲁担任坑道支部副书记，配合李宝成连长。指挥。王指导员，为了保护我和药品，牺牲了，连排级以上的就剩我一个副排长了。8连保证守住坑道。2连坚决执行军部命令。9连坚决执行命令。5连坚决执行命令。老李，给我们安排任务吧。好，时间紧，现在召开坑道党支部会议，安排加强坑道攻势，抵御敌人天亮的攻击。今天晚上，所有人必须完成工程。是。小小的上甘岭，战斗如此激烈，伤亡如此巨大。美军的摊牌行动啊，
看来是王八吃秤多了。他们非要拿下上甘岭，是为了向我们、向全世界示威啊！证明他们凭借绝对优势火力，可以夺取一切阵地，从而在谈判桌上得到他们想要的东西。那就让他来吧，我们正好证明一下我军坑道战的威力。主席说得好啊，小小的上甘岭其实已经成了敌我攻守力量的决战，都集中力量在这里扳手腕，胜败都将是决定性的。看看我们的战报吧，有被火活活烧死，也不吭一声的邱朝云呢，有拿着炸药包跟敌人同归于尽的杨根思，还有啊，用自己这个胸口啊，去堵敌人枪眼的黄继光啊，很多很多呀。有这样的战士，我们志愿军何愁不生啊？是啊，有伟大的人民，才有我们伟大的军队啊。主席彭总，全国卷飞机的成果已经统计出来了。哦，你们肯定猜不出这个数字。全国各界共捐款5万多亿元，可以购买3710架战斗机。有这么多吗？哎呀，我们的老百姓日子过得这么穷，砸锅卖铁，捐了这么多。这就是我们战胜头号帝国主义强国的底气。恩来，你上次说的那个演员捐飞机的事怎么样了？哦，常香玉啊，他半年来啊，就在全国巡演了180多场，行程上万里，观众已经超过了5万人，门票钱呢就可以购买1架战斗机。他刚刚回到北京进行最后一场汇报演出，已完成的捐献飞机的承诺。好啊，我看中的不只是1架飞机，而是他对全国人民的鼓舞。我们党历来重视文艺，这是培养爱国情操的重要形式。恩来啊，我要见见这位爱国艺术家。好，我来安排。常香玉同志已经提出了申请，巡回演出结束后去朝鲜为志愿军战士们演出。好啊，好啊！小小上甘岭，牵动全国心呐！给秦基伟发电，告诉他，全国人民和他们一起坚守上甘岭。邓司令，敌人的反扑异常疯狂，15军的弹药消耗极大呀，光炮弹就打了2万多发，子弹、手榴弹更是不计其数。后面的消耗将会是个无底洞啊！老洪，上甘岭前沿阵地的补给，必须要不顾一切，全力以赴。没问题，炮弹管够。请讲。首长，电话通了。我是邓华。上甘岭的战斗已经到了最为关键的决胜时刻，现在，同志们每1分钟的坚守，都将为我军夺得最终的胜利提供保证。你们在用血肉之躯向敌人证明，我们可以战胜一切强大的敌人，而绝不会为敌人所屈服。光荣属于伟大的中国人民志愿军，光荣属于坚守前沿的每一位英雄战士。祖国人民，感谢大家！鼻子捂住，快，走，把鼻子捂住，走，快，小心，快，小心，捂住嘴，快。
往前走，往前走，坐一下，来，坐一下，Major, you seem to know this terrain very well. Well, this is my first time here, but I'm telling you, these guys really know how to dig holes. They make multiple entry points, so to get rid of them, you have to know where the holes are. You're a professional. They dig holes in every possible place. But now it's a hell of fire and gas down there. We're going to block all the air holes, so they will be burned and choked to death.
王珍珠同志，我一直寄钱养的寡妇和3个孩子，是我在缅甸时老班长的老婆孩子。老班长是我的救命恩人，我答应他帮他照顾家人，请把我的抚恤金全部交给他。孤儿寡母的，可怜。我欠同志们的钱，你就替我还上吧，也让我走得安心一些。哎呀，就是委屈你了，谁叫你遇到我呢？珍珠，谢谢。同志们，今天这个苹果，你们必须吃，这是为了我们生命延续啊！军长，所有炮弹填装完毕，等待您的命令。过瘾吗？我今天开的炮比我这辈子加起来的都多。咱们什么时候过这种日子，不用数着炮弹开炮啊？感谢洪副司令，2个运输团专门给这小子送炮弹，那我们也对得起他。 중국 군대가 공격 들어오기 전에 진지 공사 끝나서 참 다행이다.报告，炮火准备完毕。 5分钟后实施炮火覆盖。是。军长，这边。 Chinese Communist Army is finally fighting back. I actually feel relieved. What shall come, shall come. Let the battle start. It's unbelievable.
They've been keeping up this suppressive fire for 4 hours. I think they've learned our tactic. They don't need to learn. It's only a matter of having supplies. This continuous bombing means they've upgraded their industrial capabilities, logistics, and equipment. We've been like a sparring partner, helping them to improve. They've expanded their artillery coverage. Their infantries are coming. Tell the Koreans to go back to their positions and block them. Yes, sir! Commander Park! Commander Park! Commander Park! 军长，已经来来回回炸了他们3遍了。这阵地上死了多少敌人，我不敢瞎估摸，但是这防御工事那可是一个不剩啊。要论怎么挨炸，他们的经验比我们差远了。各部门准备，22点发起总攻。是。11月1日夜，第15军调整部署，将苦战了19天的第45师第135、134团撤出战斗整补，将第12军第91团投入战斗。 Charge! Charge! I'll have my troops chase them back to the tunnels. Look at their strong artillery fire. They won't give up easily this time. So then what should we do? We attack. Now that the cards are laid on the table, we'll soon know the result.1952年11月5日，志愿军第12军第31师第91团5连战士胡修道和班长等人坚守在597.9高地一个阵地，一人歼敌280余人，在后续力量的增援下守住了阵地，荣立特等功，获1级英雄称号。 目前597.9高地表面阵地大部分已被我军夺回，而敌人正在组织下一轮的反扑攻势。12军已经全面进入上甘岭地区作战，由12军副军长李德生负责武圣山前指，统一指挥上甘岭阵地的12军和15军及尚未撤出战斗的部队及配属部队，
一并由秦基伟直接指挥。好。同时，3兵军团对597.9高地和537.7高地北山的作战作出战术要求，请示总部审定。争取战术上的主动，敌攻我守在战术上是被动的，现已形成拉锯争夺。我有坑道作为基点，在战术上可争取主动，因此，除主峰基点必守以外，应该是不可不守，不可全守，有利则守，无利则收。敌占据之后，我准备好了再反；我准备不好，则不勉强反。有时机则反，无机会则创造条件。总之，打与不打，打的时机和地点，都把它掌握在我们手里。为此，就要发挥各级指挥员的机动性。非常好。马上以致辞的名义，上报中央军委和彭总。是。同志们，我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我们志愿军又打了一个大胜仗。美帝国主义穷凶极恶，很像一个输红了眼的赌徒啊。他们要打，那就打嘛，打下去只有失败。上甘岭就是他们的失败岭。上甘岭这么一个4平方公里的小地方，1个月下来，美军损失2万人，士气低落，无心恋战。而我们志愿军现在不仅能打运动战，还能打阵地战，创造性的在山腰上挖了很多坑道啊，进可攻，退可守。过去我们的战士住的是平房，这些纵横连接的坑道就是战士们的北京饭店呢。美国兵攻占我们的表面阵地，战士们就退到坑道里坚守。美国人是吃不香睡不着啊，时刻担心坑道里会冲出人来。抗击日寇，我们发明了地道战；抗击美帝，我们搞了坑道战。地道和坑道都是正义之道，胜利之道。同志们，美方代表团在10月8号朝鲜停战谈判中说，他们的条件是坚定的、最后的、不可更改的。蛤蟆吞天，口气太大了。美军1个月在上甘岭打了100万发炮弹，这是一场在世界聚光灯下的两军较量。结果如何呢？我们志愿军在上甘岭取得了最终胜利，把美帝开出的谈判条件打成了动摇的，不是最后的，可以改变的。彭总专门派人考察了朝鲜西海岸的设防情况，他们认为，根据敌方现有的兵力，极有可能从孟津浦半岛登陆，向东威胁我军侧翼。敌人在上甘岭战役一败涂地，肯定是不死心的。必须要预防和制止敌人新的冒险行动。此事要从长计议。荣振，你让邓华回来一趟。我要当面听他的汇报。好的，主席。恩来啊，你说说联大的情况。好啊。就战俘的遣返问题啊，苏联代表否决了美英等21国的提案之后呢，联大又拒绝了苏联的提案。现在联大又提出了一个所谓的印度提案，这2天呢就会被通过。
他们是想用这种偷梁换柱的障眼法，来达到他们所谓的自愿遣返。没错，美方在战俘问题上设置了种种障碍，造成了问题的复杂化，致使联合国的代表中的多数难以看清其内幕啊。他们总是片面地相信美国政府的宣传，说我们用武力逼迫战俘遣返是违反人道主义精神，而他们呢，对方战俘营对我方战俘残酷的迫害和虐待，他们却视而不见。这就是极其虚伪的双重标准，根本没有什么公道可言。荣臻同志的观点，我很赞成。就公平公正而言，我们已经做出了积极的让步，这也体现在了苏联的提案当中。苏联的提案既不伤害各方的立场，又能立即停止流血的战争，符合中朝人民和世界各国人民的和平愿望。为什么就得不到联合国的支持呢？说穿了吧，还是美帝国主义霸权在作祟。所以，只有坚持斗争，继续斗争，才能够让善良的人们更加看清楚这样一个事实：真正主张和平、热爱和平的是我们，绝非美帝国主义。1953年2月2日，新任美国总统艾森豪威尔发表了他的第一个国情咨文，鼓吹全球侵略政策和叫嚣战争，宣布撤销台湾中立化，唆使蒋介石集团进攻中国大陆。艾森豪威尔亲自同出兵朝鲜的16国代表协商，对中国实行封锁政策。艾森豪威尔决定闪电结束战争。美国人的两面性啊，不可谓不虚伪。一方面，他们在联合国把解决战俘的问题，把这个皮球踢给我们；一方面呢，艾森豪威尔在全世界面前放狠话，这是一种赤裸裸的政治恐吓。我看杜鲁门玩不转的，他艾森豪威尔也未必玩得转呢。新官上任3把火，艾森豪威尔的第一把火就是登陆作战，第2把火不外乎就是用原子弹来威胁我们，第3把火在台湾问题上捣乱。对此啊，我们要坚定信心，该打的打，该谈的谈，不怕敌人的勒索和讹诈。主席胸有成竹，我们备受鼓舞啊。邓华，你的述职报告我稍后再看，你先谈谈你的看法，咱们大家帮他补充补充啊。是。主席，我认为接下来可能会出现2种情况，一个就是停下来，大家通过谈判解决问题；再一个就是拖下去，接着打。打呢，会有大打和小打2种情况。小打呢，就一定会双方都陷入了僵局；大打的话，敌人一定会想法对我们进行侧翼包抄，登陆作战。登陆也会分为大登和小登。如果是小登，就是以战役为目的的；如果是采取大登，那就是战略层面的思考。但是不管大登还是小登，对于1950年在仁川成功登陆这场迷梦始终没醒。无论是民主党、共和党啊，其政策是一致的，但在做法上，后者较前者更生硬、激进一些。艾森豪威尔上台，正表明了美帝将积极准备作战。杜勒斯上任美国的国务卿，这也象征了美国远东政策将更加积极。共和党登台啊，这是想露2手啊，想来硬的，那咱们啊，就给他硬碰硬。如麦克阿瑟之流啊，老早就想大干一场了，而直接指挥作战的呢，克拉克、范弗里特这些人呢，都曾经啊要求增兵，对侧后这个登陆也极为感兴趣，因为他们捡过便宜啊。所谓呀，蹬鼻子上脸，
认为这样呢是取得胜利、结束战争的好办法。主席呀，我们呢必须要狠狠地教训一下，让他们死了就掉心。是的。如果是登陆的话，大登还是小登，在什么地方登，什么时候登，这估计要看敌人自己的兵力部署完成情况，和他们下多大的决心来决定。那么我们现在考虑，假如敌人可以抽调2到3个师，那么就很有可能选择在通川或者是海州进行登陆。这2点又以通川最有可能，因为这里人民军的防线比较突前。去年秋天，敌人在这儿已经完成了演习。假如他们可以抽调出4到5个师的话，就很有可能选择东线的圆山和西线的镇南浦。这2个位置相比较，圆山最有可能。不管大登小登啊，都需要一定规模的空降部队配合。那这部分兵力，如果从朝鲜战场抽调，最多只能有2个师；如果从日本和美国国内继续派兵，困难很大呀。即使勉强可以凑足这部分兵力，那最终能不能解决问题，这也是他们必须要考虑。艾森豪威尔是军人出身，他懂军事啊。只要我们看穿了他的图谋，并做好充分准备，让他意识到毫无胜算，我相信他会冷静下来的。主席说的太对了啊！这就像下棋一样啊，先把他后边要走的这个招数都给他破了，他还下什么呀？还能下吗？是啊，普通的棋手可能会继续赌，可是像艾森豪威尔这样的高手，很可能会投子认输啊。所以啊，我们要在整个海岸线加强构筑反登陆工事，而且要主动宣传啊，欢迎美军来侦察，大大方方的把我们的布局全部展露给艾森豪威尔。让他知难而退。这构筑整个东西海岸线工事，这工作量和物资的消耗量是惊人的呀。代价再大也要做，宁愿白流汗，不要多流血啊！同志们，今天紧急传达，毛主席亲自起草并签署的关于准备一切必要条件，坚决粉碎敌人登陆冒险，争取战争更大胜利。志愿军在此文件的指示下，要立即进入新的战争阶段，拿起铁锹当武器，在朝鲜东西海岸构筑防御设施。大家认真阅读文件，有什么问题马上提出来。How are your plans for landing coming along? Our fleets are ready for combat, sir. We'll be able to launch an attack in less than 3 days. Preparations are taking too long. What are our chances of this succeeding? About 50-50, sir. However, if we fail, we would lose our entire force. And even if we succeed, half of our men would die on that beach. The Chinese Communist Army is well prepared. We won't be able to take them by surprise as we did in Incheon. What if I told you to continue the landing operation at all costs? Mr. President, if Adolf Hitler had found out about the Normandy landings beforehand and had prepared for them, would you still have carried out the D-Day plan? No, I would not. Me neither, sir.
You're right. Only a fool would go all in, knowing he was going to lose with the cards that he had. We shouldn't sacrifice any more American lives. Mr. President, I thank you on behalf of the soldiers fighting on the front line. Have a seat, General. Thank you, Mr. President. What's the biggest point of disagreement in the talk right now? The only issue left now is regarding the POWs. Listen, restart the talks with China as soon as possible. And you should know that Mao Zedong represents China, and his first priority is to protect the interests of the Chinese Communist Army. The Soviet Union can try and stand in the way, but they cannot stop the talk.